火柴木丝。小的抹茶块，大的抹茶。有点苦。喜欢你的眼睛，你的睫毛，你的侧脸，喜欢你嘟着嘴巴说着我涂眼圈，你披着毛毯举着扫帚说带我去冒险，飞到童话王国里说陪我过冬天，把全世界最美的烟花绽放在你面前，让星星一颗一颗环绕在你身边，迎来的只有你一个人的温柔世界，我要揉你在怀里陪着你。喜欢你的眼睛，你的夏天，想和你环游世界，想你蜿蜒，就像是爱的冒险。你的项链是我唯一的零嘴，我用双眼不住假的线，整个夏天融化了整个季节，一天一天把你定格在结尾。
Hello， 昨天有姐妹点的抹茶慕斯，今天必须安排上啊！先吃个这个。这不是抹茶呀，真能凶人！妈还等硬。这个是香草味的，刚刚那个是香草味的，那也不是抹茶呀，这才是抹茶。歇了一会儿，太凉了，再吃这个。这个是我目前吃第三个，我觉得最好吃。最后一个，干掉它。我尝尝。